那我们现在来到的是我们工学院的机电整合及控制实验室。那我们在这个实验室呢，里面我们要去看一只机械手臂。好，走吧。嗨，学长。嗨，你好。那学长可以帮我们来介绍一下这台机器吗？好，这一台呢是我们实验室在用的，主要在用的机械手臂，它是30的6轴机械手臂。它6轴的意思呢，代表正常我们知道的坐标轴就只有 X、Y、Z， 它再加上它3个轴的旋转，所以它可以达到更高的自由度，并且这只机械手臂它的精度非常高。所以它在到达每一个点的时候都非常精准且快速，就像它现在这样动作一样。那学长，那想请问一下，什么课程的话会用到这个机械手臂呢？你这问得很好。我们系上有一门叫做自动化工程实验的课程，我们主要教的是自动控制方面。如果你对自动控制有兴趣的话，都可以来修这门课程，很有机会可以使用到这一台手臂。那它的价值应该不便宜吧？价值吗？绝对是7位数以上啊！7位数以上吗？对。哦，了解。学长，那这边为什么会有3个人头骨在这边？这个人头骨嘛，是我们实验室和长庚医院做的一个合作计划。这个人头骨呢，主要是因为有车祸的病患，他头颅有破损，以及头颅有天仙畸形的病患，所以让他把他的受损的地方把它清创之后呢，它会有缺口，而这个缺口是我们用最新的人工智慧技术把它计算出来的。可以看到，它这这是它计算出来的修补块，它可以非常吻合的拼凑上去，这样可以让病人得到非常好的修复，并且我们后续购置了新的电脑，它可以有更好的算力，这是我们算出来可以做到更大面积的修复。可以看到它这边缺口这么大，这是我们计算出来的修补块，放上去之后也非常的吻合，所以到更大的破损的话，它也是可以做修复的。而这一块呢，就是我们最近修复出来的头颅。你可以看到这个破损的地方比刚刚的更加不规则，而我们的 AI 呢，可以非常精准的将它修补回去。看，像这样子。它几乎可以到像破损前的样子。那这个头颅是去哪里列印的？你这问得很好，这是在我们系上的3D 列印室里面使用我们新购置的3D 列印机所列印出来的。所以系上就有了。对，系上就有一间非常完整的3D 列印室哦。好，那学长可以带我们去看看吗？好，走啊。好。这一间就是我们系上的3D 列印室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呢来到就是我们工学院的3D 列印与设计工作室啊，那我们就来一探究竟里面有什么特别之处吧。嗨，学长。学长，那可以来请你帮我们介绍一下这一间3D 列印室的特别之处吗？还是它的规模有什么？好，这一间呢就是我们长庚大学机械系的3D 列印的工作室。那我们这边有10台3D 列印的机器，10台，没错。像大学部的学生也是可以做使用的。可以，但是他们必须要是修我们相关的设计课程，或者是系上有一门课专门教学3D 列印，那他们就可以教导他们怎么使用。了解。那学长有没有可以让我看一下它列印的样子是怎么样的？有没有正在列印的呢？有，现在这边有一个3D 列印的一个畸形儿的矫正的腿部支架。那在这个电脑可以看到，我们这个3D 列印的程式呢，它有包含了可以把你的模型直接载入进去，然后做切片之后传输到这台3D 列印机来列印的功能。那一般的3D 列印机在把程序丢进去之后呢，你就只能等它印。那我们这边有的程式可以即时监控目前3D 列印机的列印的过程。
好，谢谢学长帮我们的介绍。啊，不用客气，不用客气。好，拜拜。谢谢。那我们现在来到了呢，是我们工学院的电浆实验室啦。那听说他们实验室里面也有一个很炫炮的机器，那我们就一起去来看看吧。嗨，学长，学长来了。好。学长，这个地方是什么啊？怎么这么神秘？还要脱鞋才能进来？这边是我们的脉冲雷射的放置的暗房。那事实上，这支脉冲雷射当初也是跟着长庚医院一起购入的，所以一边是做着学理的研究，然后另外一边是做着医疗的，就做治疗或者是做医美这样子。学长，那这个仪器是拿来做什么的呢？那这个仪器是做我们的纳米粒子的光生效应。然后还有生物细胞摄取金纳米粒子或是任何金属纳米粒子之后，它受的光伤害还有光修护的相关研究。听起来很难呢，会很难吗？其实还好，但是事实上这个是必须有跨领域知识的，因为光学事实上在我们机械系这边是比较相对比较少接触的科目。等于说，在跨领域这边要修的课要比较多一点，等于说要操作这一台雷射需要的知识门槛稍微高一些。您刚刚说到跨领域，那我可以请问一下，你就是跨领域的话是跨哪方面的领域呢？我自己是机械所的背景，但是我有去修习电子学、电磁学以及光电所的相关光学课程。就是补充这方面的知识。是，没错。那学长，请问一下，这机器看起来这么厉害，价格应该是？价格的话，事实上当初在购入的时候约大概200万。有点多，200万。那这台仪器应该已经有对你们实验室做出一些贡献。是，它已经发表了相关，大概这7年发表了大概4篇文章。已经发表了4篇。对，那今年也才刚送出1篇，我过年的时候把它写完。对，看来学长跟他的感情应该也是特别好。是。好，那谢谢学长为我们的介绍。谢谢。谢谢。